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帅哥。马上我们去装一台空调，这台空调很复杂，拆下来5、6年了，这5、6年呢，估计氟利昂啥的都缺失了。等会儿看看咋回事哦。管子里边进灰了吧？没扎壳子。进灰，我肯定进。挺脏的嘛。我给它多拍拍吧。海尔统帅，海尔现在有3个品牌啊。统帅呢主打的是低端市场。海尔呢自己做的是中端，然后高端呢有卡萨帝啊，卡萨帝呢那玩意儿好看，确实好看啊，但是没装过，不知道那空调效果咋地啊？你装过卡萨帝吗？没有。你也没装过？没有啊。那玩意儿好看，我看内外机跟人家颜色都不一样，这家伙外机还整个紫色还是黑色的？紫气灯来嘛。紫气，你干啥？啊？那把眼怎么挂呢？哎呦我去！我还以为你在听隔壁有啥动静，你真是。这好像不是原装挂板的。我原来能挂呀。挂老了吧？老。不得掉啊！出来抢它。这么一讲，这么有自信呢？这个啊，不过它里边有卡扣，卡扣的勾住了啊，就跟我们通用挂板是一样的。这也行，凑合用。这个设计的，它这个机位在侧面，如果是没有这个下面这个小横档啊，还真是不好过去。有的时候就是这样，好干不好干呢，那都得干呢。为了生活呀，为了家庭幸福美满呢。这个机器不好接啊，孟师傅，啊，有点挑战性。你这体格子好像好接吗？空间太大。空间太大，慢点啊，还好管子长。这空调刚才看了一下，2017年的，我看有5年了，有5年没用了，机器还确实蛮新的，成色好。其实我们国产那么多品牌啊，格力、美的、海尔3个巨头啊，我还就觉得格力比较这个一点，它不利用这个产品啊，就不利用那种低廉价的产品来抢夺市场，这一点还是确实要给它点个赞。你看美的有小天鹅、华凌抢占低端市场啊，然后卡萨帝他们也有啊，这家伙海尔统帅也是抢占低端市场。但你看格力做了那么久，它就一个品牌，它没有利用这个，就像他自己讲的，没有那个利用便宜的价格啊，用料少一点来抢占这个低端的市场，这一点确实还是值得给他点赞的。人家依旧保持他自己的地位。格力的这种做法呢，对于我们国产空调来讲就比较公平啊，他只做他那一份奶酪啊，他并没有去抢别人的奶酪，他抢的都是日系空调的奶酪啊，这一点他也就相当于也就孤军奋战吧，也就他在和这个日系品牌在做抗争。你看，如果是格力，如果是想抢占这个低端市场的话，我觉得是非常的容易的啊，凭借他的口碑、他的知名度。随便创一个品牌来抢占2000块钱左右的这个价位段的话，我觉得是非常容易的。但是人家没有去动这块奶酪，这就说明这个它对于我们国产空调里边算是比较友好的了。开机，今天温度高，20多度，打个制冷可以的。我们现在是在试效果，然后给你充氟利昂。哎呦我的妈！完犊子，这，哎。刚才跳故障码17啊，通讯故障。梦爷，刚才室内机显示17啊，这整的尴尬了，啥都搞好了，那开机充氟了，这家伙，哎呀，这显示个17，你这通讯故障，头疼。这个好多空调啊，就是你放个5、6年，你用着没事，你就放个5、6年拆下来，这玩意儿就不好讲了，哎，头疼。经过我们反复测试啊，插了好几遍电，拔了好几遍电。又恢复正常了，这家伙估计好几年没用，这主板有点延迟了。转了是吧？啊，转了就好，把氟利昂给它充上去结束，搞定。去看一下效果，我们就走了。这把好了，哎，行了，这空调还没修过呢，你看旁边的封条全部都在，这说明这空调买过来以后从来没有人修过。空调我们全部装好了，这家伙出现了一点小插曲啊，这家伙可能这个叫什么来着？空调好几年拆下来没用了啊，这个多少呢？可能有点反应有点迟钝，跳了一个17，然后反复插电好几次呢，它又好了，这效果呢还是可以啊。然后顾客也是非常的满意就好。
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